个个色彩缤纷的串饰让人看得目不转睛，而且每个图样还隐藏不同故事。这樱草花呢，这次出春天的新品，那是代表在国外的话是代表它有个俗名叫报春花。白色小花象征新的开始，纯银元宝取谐音一定赢，成为人气王。来自瑞典强调轻奢华的珠宝品牌，2010年引进台湾后迅速窜红，年营收突破10亿元，还拿下行销评效奖。不过同样强调客制化的还有别款，然后放进去稍微压一下之后就开始敲，拿起锤子，店员边指导一边大力猛敲，锥子形状就浮现，画上想要图案后，沿着图锯啊锯，三两下功夫，成品出炉。从爱心、方形到动物造型，通通客制化，自己做。你打上给对方祝福的一句话，那可能是庆祝当天是他的生日，或者是他们两个人的纪念日，设计这样就会独一无二。同样都是客制化手链，两者差异比一比，材质上一个纯银，一个到 K 金，但价格手珠链一条做到好大约3到4千元，珠宝品牌则要上万元。一个把坠子做成象征物，另一个则是靠独一无二的故事成功吸引民众目光。大家看这些不同的设计，然后会分享自己的一些想法、一些灵感、一些故事，我们再分享一个 charm 的可能性，可能就要10分钟、半个小时。这上面的一个数量的多寡也都不一样，也等于是造就了每一个人有属于自己不同的故事。靠着说故事当噱头，珠宝品牌迅速窜起，成功拿下台湾市场，站上亚洲业绩冠军宝座。两家业者用各自方法让消费者乖乖买单。记者陈仲武、邓丽台报道。